哥，那怎么有个红色的旗子？不好，赶紧上岸！在海边看到这种红白旗，一定要小心，说明周围出现了危险情况，需要大家紧急撤离。海边各种颜色的旗帜不是为了好看，而是有不同的警示作用。红色旗代表高风险水域，意味着海滩存在危险，禁止下水游泳。通常表示有强烈的海浪、急流或者潮汐不稳定，看见了就赶紧远离。双红旗或黑色旗表示海滩关闭，非常危险。黄色旗表示中风险水域，允许入水，但有风险。黄色旗子，走！有些有强光，水性不好的就别冒这个险了。绿色旗代表低风险水域，表示水域平静，适合游泳，但仍需小心。紫色旗帜表示有凶猛的海洋生物。快跑！有鲨鱼，长得像个橙色袋子的，表示有大风，禁止使用充气式漂浮物。黄红色旗帜表示有救生员，漂浮在水里的塑料袋千万别去踩，有可能是僧帽水母，碰到可能会呼吸困难、心肺衰竭。这些给你们准备好了，还不赶紧点赞收藏？现在时间是下午3点，又是1周1次的体育老师打着空翻300下蹲轻松拿捏，同学们欢呼雀跃排好队列，这节体育现在开始。突然间冲进来3位老师，站在门外把路给堵死。第1位老师上台拿出事迹，他是魔蝎姐弟。第2位老师出了个大题，他最擅长让人。第3位老师打开了收音机，望向大家考过。所有人目光一向我，问我今天身体状态怎样，我看看同学说我是体弱多病大男孩，体弱多病大男孩。我刚刚做完手术，动弹一下就抽搐。体弱多病大男孩，体弱多病大男孩。就算我身体更好，也想办法坏掉。好了，这节课上语文，上明天上就行了。数学，或是这个明天上吧。谁教你这样造句的？老师让你怎么就怎么造句，你怎么写的？你自己念念。我一上课就头疼，没说错。这个陆陆续续造句，你怎么造的？妈妈陆陆续续的回家了。你到底有多少个妈妈啊？这个呢？越怎么造句？妈妈越老越打扮。你听听，他这写的都是什么呀？别生气，别生气，小二郎，你别光用妈妈造句，也写写爸爸呀。爸爸，我想着你呢，我给你念念。你看我儿子多好，来，爸爸听听。老师让用小心翼翼造句，我写的是爸爸今天又小心翼翼的来我屋里藏私房钱，还警告我不许告诉妈妈。别念了，别念了。我念完，到底藏了多少？站住！学校的奇葩规定，你经历过哪些？1. 校服必须穿外面。谁让你把校服穿里面的？以后只能穿外面。这跟吃小面包有什么区别？做操抬不起手，跑步摆不开臂。就跟你说，校服要买大1号吧。2. 如厕牌。老师，我想上厕所。这是学生在上课期间上厕所需要带的如厕牌，每个人1块，不得外借，每次只允许1个人使用。上厕所还要限制，这又不是我能控制的。3. 零抬头率。小扶手老师来了，千万别抬头。上课时会有老师随机打开前后门，只要条件反射抬头看，就代表没有认真学习，会被扣分。还有禁止跑步去食堂的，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的，走廊不能有人的。你们学校有哪些奇葩规定？赶紧点赞告诉我。什么？又要换座位？班里座位看似平平无奇，其实暗藏玄机。讲台两边是老师的左右护法，一般话多不爱学习还捣乱的坐这儿，是重点关注对象。把家长叫来。讲台下第1排是森林灰和空气污染重灾区。这是下雨了还是下雪了？2到4排是潜力股抗压区，也是学霸集中地。课堂集体发言，稳定输出。老师，这就我会。老师，后面的同学讲话请向我学习。而后排可以说是各路大神齐聚，女人知道最一手的娱乐八卦，能尝到五花八门的零食，水神总是出现在最后排的角落。后排靠门，班里的神；后排靠窗，王者故乡。班级乱不乱，后排大神说了算。你的座位要是靠门，那从此开门关门都是你。夏天给班里放哨，一级警报；冬天在门口冻得发抖。靠窗的位置，除了能观赏美景外，还容易和巡查的教导主任对视。后排同学还有4只烤肉神器的，有喝下午茶的，竟然还有在养宠物的。
像你这么优秀的，都坐在什么位置？为什么不点赞？临死前的最后2分钟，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我们的最后24小时是怎么度过的？倒计时24小时，你收到了死亡通知书，会把你从普通监狱押出，送往死刑监狱。狱警会检查你身上是否佩戴危险品，给你发放新的囚服。此时的你开始真正意识到，来了这里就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了。倒计时21小时，会为你安排心理疏导，可无论怎么安抚，你心中都无比不安。你开始静下心来写遗书了。倒计时18小时，这是你人生中最后一个夜晚，你却怎么也睡不着，清醒地思考你的一生。倒计时14小时，你会被叫醒，拨打你人生的最后几个电话。你看着自己的家人，忍不住开始痛哭。倒计时8小时，你可以洗个热水澡，整理容貌，让你保持体面的离开。倒计时4小时，你可以选择任意你想吃的饭，这将会是你的断头饭。你看着五花八门的菜单，却没了胃口。倒计时3小时，法医、执行人员以及狱警等开始测试设备，见证人会到来。你既恐惧又麻木，知道要开始为行刑做准备了。行刑前1小时，行刑人入场，准备为你注射药品。你被固定在注射台上，你说了几句想说的遗言，发现人生真的要结束了。倒计时2分钟，第1针麻醉开始注射，你开始失去意识。第2针吸用松弛剂，减少你身体的痛苦。倒计时30秒，第3针高浓度氯化钾注入你的体内，我们的心跳。人生在世，一定要做遵纪守法的好公民啊！咋还没死透啊？ All these girls they like my swag and they call me Jack. All these girls they like my swag and they call me Jack. All these girls they like my swag and they call me. 谁能来救救我们呀？我也想回家呀！丫丫回北京动物园了。 20年了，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2003年，熊猫丫丫和乐乐租给了美国普雷斯动物园，他们靠我们的国宝创造了不少收益。可当营收减少后，丫丫和乐乐的噩梦也就开始了。不赚钱还吃这么多？丫丫和乐乐开始营养不良，甚至出现了严重的刻板行为。丫丫患上了皮肤病，经历了4次流产。乐乐更是早已支撑不住，提前去了天堂。 哦，这只是个意外，我们还想再租2个年轻点的大熊猫。居然这样对我们的国宝，多少国家都抢着租呢！租借大熊猫的难度基本上和申奥差不多，要有吃好、睡好、住好完好的条件。一个国家每次只能租借1对，期限为10年，租借费上百万美元。 我们出国打工去了。法国求了7次才给，荷兰更是哭求了16年，英格兰直接为了留住熊猫，愿意放弃独立。我们也想租啊，被拒绝14次了。我在马来西亚都不用亲自啃竹子，主人亲手给我剥。我在日本野菜都天天不上。我在韩国的饲养员爷爷会给我做各种玩具和好吃的。我在俄罗斯胖的这40公斤都是肌肉，入乡随俗，我要去战斗。切，我在卡塔尔住着3.6亿的房子，有室内瀑布和温泉。我下辈子等着熊猫吧。2023年4月26日，丫丫终于起飞回国，在上海隔离1个月后日渐圆润。5月28日送回了北京动物园。乐乐，你再撑一撑就好了。你们一定要坚持住啊！我们会接你们回家的。快看，门口有奇怪的符号。什么奇怪符号啊？谁家小孩乱写乱画的吧？所有业主请注意，最近小偷频繁出没，请锁好门窗，防止被盗。听说现在的小偷胆子越来越大了，有人在家都敢偷。咱家没什么可偷的。不对，附近几户的家门口都有奇怪的标记，应该是坏人的踩点标记。被坏人盯上了。正反2个3条代表单身的独居女性，减号加号代表晚上有人，叉号代表计划行动。一旦发现这些奇怪的图案，一定要及时销毁，不然标记我家有红包蛋，等着瞧吧。你发财了，老姐，咋才来呢？跟我们走一趟。